照审查总报告修正通过。赶在会期结束最后一晚，立法院三读通过102年度中央政府总预算。行政院长陈冲按照往例亲自到议场向朝野立委表达谢意。不过这回总预算从原本的1兆9446亿被大刀砍了370亿，创10年来新高。其中102年退休军公教年终慰问金被砍掉110亿，在中央机关的水电费等各项支出共删了213亿。对地方的税款补助减掉30亿，第二预备金也砍了5亿。至于首长特别费，还有总统的国务机要费，以及立委的9A 津贴等项目，共删减12亿元。另外，外界关注的国营事业绩效奖金，100年度确定不得超过1.2个月，预支这回部分可替国库省下28亿多。未来市政府我们会继续做一些努力吧，因为当然在这种春节式的预算对于经济成长哈，当然也许会有影响，但是我们靠工作努力来弥补这些事情。国民党阻挡了许多人民期待改革，封杀的结果表示国民党可能在未来选举的过程当中，这个年终慰问金将成为国民党绑桩的一个最大的工具。好像有一些重大的法案，像是财化法，这些都没有过。不会的。你财报法有它实际的难度了，这个方面就没有再继续很积极的推动了。那公债法应该不久以后会达成一个最后的定论才对了。乡亲土地兄弟姐妹大家晚安。昨天立法院总预算终于敲定，但是人们要看的不是只有你删掉什么，还有什么应该删的没有删。另外就是说删掉这一些，那对原来的贫苦的大众劳工有没有什么帮助？这东西大家关心的所在。那我接下来给各位介绍现场是来宾，第一位跳下黄永高雄，大家好；过来资深媒体人翁水丁，大家好；财经专家王杰明，大家好；过来咱港湾资深媒体人钟连芳，主持人高碧永清，大家好。来，咱来看一下吼，今仔联合部大砍370亿。总预算过了，恭喜三福有1.91%，将近2%。我们看一下，包括军公教退休人员年终慰问金，包括什么委托办理啦，什么对国内团体补助啦，还有第二预备金啦等等，这些是删掉的。但是我们来看一下，其实人民在看的，譬如说18%优存利息200多亿，13%公股银行40亿。三节慰问金、政务人员年终奖金，还有退将春节慰问金4.1亿，现役及退役军人眷他的，还有他们的眷属的水电补助费15亿，军人眷属免挂号费，各地农民的吸收，然后或者税务奖励金差不多1亿，加加起来260亿。恭喜咱，足侪人的感觉讲，其实虽然这边只有260亿，那边是370亿。可是这一块对作者人来讲，这是一个很关键的问题。我想请教一下哈，瑞德兄，是为什么这一块不能动？这一块如果动，不是更能够帮助国家的财政，还有让人民的这种社会正义的感觉靠后一点，干不下呢？这个包括考试院长这个关中不是也讲到18%的改革吗？是。那18%的改革，如果按照马英九总统两个要件，照顾弱势，关怀中粮，对吧？哈，我马赞成啊。为什么呢？你如果当时为什么会有18%？为什么定民国84年作为一个上下限？民国84年以前18%也要无，因为认为以前的公务人员呢，收入较差，一次领对吧？哈，所以呢，他的生活会有问题，陷入困境，所以18%照顾弱势我赞成啊。如果那种薪水也无18%，一个月无超过2-3万，可生活陷入困顿，这掉会18%，会18%。哦，你这个让他18%，3万4万我拢赞成啊。但是如果那个是很有钱的那种肥猫，为什么你还要变18%？为什么没有回猫？你干嘛到阿公没有回猫？没有回猫，为什么一年要800亿？再过几年要1200亿？越来越多鬼造呢，鬼挑，这不合理嘛？不。然后还有就是什么叫做大砍军公教？各位，这里面没有什么大砍哪一个单位的福利的问题。立法委员是人民选出来干什么？替人民看紧荷包。是。什么叫荷包？不该用的钱就不应该用，年终慰问金没有法源依据，照例来供啦。例如你熊来供，一毛钱都不应该过嘛，对不对？好，既然你提出两个要件，我们也可以勉强接受。
那砍了110亿，你讲这是针对军工教福利，啊，够真侪内底一挂细目，是包括税务人员去查税一挂奖金对不吼？任何公务人员执行公务，我早有讲过啊，够会办的，请咱去演讲对不吼？那你演讲费用竟然比他们的奖金还少，你知道吗？这个都不合理。不合理，不应该，就应该要砍掉。够唔能够是讲，好像有的人连办公费用都砍掉，干什么？也讲，哎呀，这样我就自在难行，免来这套啦。遭过政治新闻的记者，大家拢知影啦，什么意思？这些公务人员的单位都会灌水到三分之一到四分之一，吞比被好你动嘛，还把你抬嘛。讲难听点，你忘了有个单位吗？是，因为自己没有办法执行预算，还自己拜托立法委员，讲啊，能把自己把它砍掉。是，所以这种状况下，事实上砍这些，我个人觉得，虽然去年国民党一直强调讲吼，这些钱是历史新高。我告诉各位，用这样的标准，明年继续砍，而且每个细则魔鬼藏在细节里。不应该开的钱，拢要给抓出来，全部拢给写给看紧人民的荷包。啊，够什么？有一个《中国时报》的记者报道讲，哎，这个所长特别费哦，砍四分之一，所以院长级、部长级哦，拢料得丢，让政务官的荷包大缩水。各位，特别费也好，国务机要费也好，是给你靠底下熟人的钱吗？什么叫做荷包？荷包是你的薪水，拍摄为马英九开始，一直到陈冲，一直到所有的政务官，一夹嘛无税，一夹钱都无夹，而且也年终奖金一毛钱也都没有少。是这个杰明，我们如果纯粹从经济民生财政的观点来看，其实360亿如果不该砍，一毛钱都不要砍。260亿如果该砍，一毛钱都不应该剩，不是这个样子吗？不是，真正该砍的金额是1700亿。怎么说？绝对不是360亿。我一件事跟大家报告。第一件事，我们来检视一下阿扁时代，扁政府跟马政府之间差额。这边是扁政府之前的，你可以看到整个预算都是控制在1.6兆附近啊，1.6兆附近。然后呢，再看一下扁政府呢，在1.6兆的情况下呢，曾经有减掉2.27跟2.07，那这一次是1.91，也就是说，在扁政府当时以这样的金额之后，虽然这减的绝对金额没有很大，但是它绝对的百分比，这是一个很真实数字。在这个地方里面呢，扁政府创造的是2.4兆的政府预算的这个减少，可是每一年在资本支出，就是盖马路这边，它金额是将近3000亿。好，这我都先大家记这个数字哦。再看一下，自从我们的马政府执政之后，马上破表，1.8兆、1.7兆、1.8兆、1.9兆，金额越大了。请问一下，马政府它资本是多少？是1.1700亿。好，来，观众朋友，我们来计算一下，这有多么可怕的事情啊、哦！是，也就是说呢，你能想象一件事情啊、哦？一个，我先把数字给大家看。加上含利息，我们的利息要举债来借的、哦。你有没有听过我还人家利息？这利息钱还要另外举债，举债多少钱？今年要举债2914，但是亿哦，是，我说亿来亿去哦。然后我们来看一下，我们国家的整体在资本支出，就盖马路修桥是1700亿，那钱都花到哪里去、啊？来，观众朋友，我请问你一个问题啊，你开公司的，你跟银行借了2914万，是，然后呢，你买机器设备是1700万，剩下的1200万，要么就是支付你以前利息，要么就是给你的这个公司发什么奖金之类的事情，你觉得这公司还会存活吗？是，好，那我们接下来我们就继续来看一下，到底这里问题在什么地方？来，我们来看哦，第一个，大家都说这公教人员是箭靶吗？真的是箭靶吗？来看一下哦。他有28亿的不休假奖金，是，来，观众朋友，你现在在民营机构上班，你这个月今年的价格没有休到，请问一下，你的公司是怎么要求你的？他可能有给你钱吗？没有啊，口头嘉奖。给顶多再跟你说，未来一个月你要把它放掉，不放，对不起，什么都没有，对不起。这里多少钱？28亿，40亿就是我们这些公务人员到处玩的叫国旅，还有10.5亿。退休你还可以得到，你补助你的小孩子去念书。喂，他有拿18%，拿那么多的这个年终奖金，他的小孩教育还有补助啊？请问一下，劳工退休的时候你怎么办？你继续，你倒霉是叫你叫罗工。来，再看一下这个，还有不要忘记18%的800亿，40亿的13%。重点来了，上次不是所谓的，我才看到这一条吓到了，是什么？当时不是一阵双降吗？是，就地方政府缺钱，对不起，还要补30亿。其中一个最大条的是什么？叫做土地增值税，连续2次减免1000亿。这些钱是跟这些钱比起来，
观众朋友，你可以知道一件事，我们政府他正在把他的负债的钱不是拿去做投资，他是拿去做无谓的消费，而他的税入不断减少。是，但是重点了，他为什么可以到1兆9000亿的预算？说清楚，讲明白。是刚刚讲那些福利，该砍的福利没有一样跟劳工有关系，这我们要确认一下。来，年照年化，我们来看一下哦。这标题叫做“大砍军工教”哦，军工教成为总预算审查的超级大剑靶。说真的，我觉得真的很不公平呢。年化是不是不公平？只砍军工教，没有砍到劳工的福利，因为劳工已经没得砍了，没得砍，已经没得砍了。是，你以为他不想砍吗？是，那找了半天找不到东西可以砍啊。劳工本来就没有福利啊。对，劳工 有什么福利可言？而且我觉得这个标题哈，我觉得是在玩一个逻辑上的吊诡。怎么讲？什么叫中央政府总预算？中央政府总预算本来就要砍军工教的预算了，劳工的薪水没有编在中央政府总预算里面，劳工的福利没有编在中央政府总预算里面啊。是，劳委会的预算里面什么时候有编过劳工的福利？没有啊。所以中央政府总预算砍的任何一毛钱，当然都跟军工教有关啊。莫非会跟劳工有关吗？所以这个标题是不通的啦。第二，大砍，刚刚前面解释过了，不是史上最高，史上最高其实是扁政府，连续两年砍到2%多。好，现在问题来了。昨天哦，今天刚刚谢老师有念260亿没有被砍掉，这个是指说在野党有提案要砍，但是表决输掉的。是，我印象很深刻，昨天国民党团的书记长吴育生讲，说很多预算不能砍，是因为砍的时候会影响政务推动。是，好，这个我也同意。如果说我明明国家需要盖一条高速公路，结果你不让我盖，当然会影响国家的发展。好，我们刚刚谢老师念过了，这260亿有哪一样会影响政务推动？都是补贴退休人员，会影响政务推动。莫非我们国家政务都是靠退休人员在推动？是，我觉得这不是影响政务推动。会有，因为他们就不出去玩，他们各地方就会抗议。我觉得马英九，心里想的不是影响政务推动，是砍了这些退休人员福利，会影响政权的稳定啊。这个是他比较担心的。好，现在大家都注意到税初砍了多少？那请问，今年税初砍完之后1兆9000亿，可是我们的税入只有1兆7000多亿哦，等于说税初税入短差大概1800亿左右哦。是，我们的国家剩下5000亿的举债空间。是，照这个速度下去，今年编完借完1700亿，剩下3300，明年再借1700亿，拍谁？2015年，也就是马英九任期的最后一年的时候，是我们的国家总预算会编不出来，因为已经没有钱可以借了，直接宣布破产好了。对，那就破产了。然后马英九就说：“好，我们宣布动员戡乱，我们总统不选了，我就继续干，干到死为止。”是这样子吗？是。那这个我们来看一下哦，当然这个供体时间是很重要的哦，但是我们来看一下民间的供体时间，对供体时间的理解跟军工教好像不太一样。我们看一下哦，不少基层公务员抱怨权益大缩水，例如啦。元月发出的交通费还有生日礼金要缩回，还有文康活动经费也缩水，也有官员感叹供体时间的代价真是不小，文康活动经费缩回，然后呢他的生日交通费等等要缩回，这个叫做供体，对他们讲这个叫供体时间的代价。义勇兄，对一般劳工大众来讲，供体时间跟他们那啥谁？我觉得这样讲是很不应该了。我自己是军工教了，是刚讲到那个没有错了，连我都要退回了。是1月1号发薪水，薪水里面已经有一笔交通补助费了。是，哦，在台北市区里面呢，大部分拿了交通补助费，大约是600-700块到2000块左右。是啊，你那大概横的大里头，可能有两个2-3千块。是，那本来你就不应该领这个钱嘛。是，哪有什么供体时间？是，这个钱是过去。哦，军工教薪水比较低的时候，就是一种变相的加薪嘛。那现在军工教的收入其实远远好于一般的薪水阶级啊，而且还有年终奖金啊。所以我觉得这个一点都没有供体时间哦。我觉得军工教的朋友们哦，大家要注意一点哦。如果军工教不去支持这个改革，到时候整个国家破产，大家都没有。刚刚大家讲了很多哦。这一次的总预算删了260亿，但是跟270亿，可是跟军工教福利有关的大概就有120-130亿嘛，来电有110亿，就是所谓的退休军工教的年终慰问金嘛，110亿嘛，哦，那这些钱呢，啊，其实我认为这都不是改革，这只是一个小小的一个动一下而已啦。真正的改革是国民党挡掉了18%，他竟然把它挡掉。本来要删200亿，
今年要付出800多亿，300亿会逼这个政府呢，必须去改，因为你花不出来。可是呢，他现在国民党把你挡掉，挡掉没关系啊。那我们今年哦，今年对这军工教，如果说188继续发，那你明年呢，你们提出一个改革的方案出来。如果你没有提出一个改革的替代方案，就是在那边阻挡这个预算的删减了。OK， 和马英九改革改假的了。多谢各位朋友，我有这种感觉了哈，我希望这些钱都白删的。我们花了将近3个月时间讨论这些都没有用，为什么？因为弄到最后，对一些军工教人员来讲，供体时间是文康会减少，生日礼金活动收回，但是对很多的劳工，供体时间政府给他供体时间的理由是，潘先生，茶叶蛋无法度，你就忍一下，搁插落去，可能无米通落鼎，这是。劳工朋友8-9万，他们对于供体时间的实际的遭遇，可是军工教这边是，我再讲一遍，文康的钱收起来，生日礼金收起来，交通费收起来，好像劳工每天都是扛轿子把他送去上班的，所以我觉得真的，我有这种感觉，白混了，白搞了，简单讲，改革还没有开始，同志仍需努力，咱这段先到这，小小姐，后段继续，多谢。立法院长王金平一早就接见外宾，虽然总预算案过关，会期正式结束，不过却传出马总统昨天晚上特地打电话给他，关切国营企业绩效奖金1.2个月的上限。不希望哈、这个1.2个月成为启动性式的一个啊、这个等于一种发放绩效奖金的哈、这样一个做法。但是呢，这也是起头式的。当行政院呢根据立法院所做的决议啊，来研拟出一个所谓啊发放绩效奖金的一个标准办法呢，到时候会送来备查嘛。按立法院大家有共同约定嘛，那将备查改为审查嘛，审查之后就是定案嘛。你希望未来它是一个制度化。就是说你要在怎么样的一个盈余的状况之下，你可以分配多少？有的呢可能是 1.2， 有的呢可能会高于 1.2， 有的可能会低于 1.2， 有的是根本就不该有绩效。昨天朝野协商的内容都经过这个府院双方面的这个都已经看过了。马英九总统原来就是要骗我们签这个朝野协商，然后呢原来事后还是想要再来翻案，所以他改革是完全毫无诚意的改革了。你做了一个齐头式天花板的高度 1.2， 这个天花板是谁定上去的？你用什么标准去定？所以我觉得我们的立法院包括我们的政府通通都病。我们在2月2号我们22个工会呢也会走上街头。各位朋友，这个是一个有意思的讯息哦。马英九卡停和王金平这个讯息怎么会传出来？是透过接线生吗？为什么这个讯息会出来？还有马英九不是也是党主席吗？他为什么要用打电话的方式？我们来看一下哈，马致电王金平，这是总统兼主席致电党员兼立法院长，说他不赞成1.2个月这种齐头平等。但这标题狗熊2011年国营事业绩效奖金翻案有谱，这样的一个动作，我们需要解读一下。棉花，他为什么要打这个电话？其实还有他有意见，他不能。哎，昨天是最后一天呢，他不能事先讲吗？其实这个是没有那么急的，因为立法院反正要休会了嘛。你而且他是昨天晚上10:57打电话给王金平。那个时候其实已经你想改也无法改变了。对，所以其实因每礼拜一中岛哈，因拢伫总统府有一个便当会嘛。其实你都等到后礼拜一，你甲王金平见面的时阵，当面讲不是更加清楚？暗时啊，特别11点要卡电话，李焕英一定，而且这个消息故意放给媒体。为什么我讲故意呢？这两个人打电话会有第三者知道，是啊，那一定是故意放的，除非他们俩电话都被监听了嘛，有人窃听，还是他们最近也用了那个中国的那个即时通软体，所以已经被窃听了，对不对？所以显然是故意放，故意放的目的是什么？要告诉国营事业员工，你看我很关心你们哦，你们要游行不要找我，不要拿我出气哦，去找别人哦，先忍这一年。对，好，现在问题来了，我最近观察到一个很可怕的现象。
礼拜天是113游行，礼拜天人上街头，三大诉求是要这个拼经济，要言论自由，不要媒体垄断，要开国事会议，对不对？马英九为今天礼拜三，伊为拜一拜二拜三，伊公开讲话讲两件代志。第一件，开放中国专科学生来台湾读二技，而且要开放终身在台湾的校园可以担任研究助理，开放终身打工，三线六部全部没了。是第二件，关心国营事业劳工的年终奖金。是，伊关心这两件代志。对于礼拜天200,000人的诉求，马英九有看到吗？有听到吗？完全没有。因为照理说，总统要回应人民的诉求是在游行之后，是最好的时间点。没错。可是，在游行之后这个3天的黄金72小时里面，马英九干了两件事：关心中国学生跟关心国营事业劳工。请问，他也关心经济，是关心中国来台学生的经济。对，所以马英九简单来讲，在200,000台湾人在马英九心目中，在他的天平里面，远不如一年1000个中国学生，也远不如国营事业员工。你们200,000台湾人算什么东西？我关心好我的中国学生，我关心好我的国营事业员工，我的政权就可以保住嘛。马英九心里就是打这个算盘嘛。是，这个杰明兄，我们来从这一个经营的角度、财经的角度来看一下这两个讯息。上面马英九说，跟王建民讲不赞成1.2个月齐头平等。我们刚刚看到某工会的人也说不公平。可是我们看经济部长怎么说？经济部长他说：“台电、台水、台糖，你民营化，严厉要改革奖金制度。可是更彻底的是民营化，这两者之间，齐头式的奖金或者是民营化，这中间有什么样的关联？”好，我们讲个简单的例子，我们讲央行好不好？央行是去年最赚钱的机构，它总共赚了将近2000亿，哇，那央行很厉害啊，它很会赚钱啊。那我请问一下，它钱怎么来的？它左手是我们老百姓赚钱万赚的万汇变成是外汇存底放在央行，然后去收美国利息。左边的是什么呢？左边是我们台湾的利率很低，因此它冲销的时候呢，是用非常低的利率来冲销市场的游资。中间的利润是2000亿，请问一下，这个算中央银行的，还算我们老百姓的？是。好，这是第一个问题，我不要包给老百姓。第二件事情，今天中油，好，他从外海他探勘到油，那探勘到油呢，他就交给中油炼解，然后卖给你，用现在这个价格卖。那请问一下，到底这个探勘的这个油田是属于这个国家的，还是属于这个中油的？好，那问题是，那为什么只有中油可以探勘呢？那台塑为什么不能探勘呢？民间为什么不能探勘呢？是，那探勘的利润到底是应该中油的，还是全老百姓的？我只问这两个问题。如果你的答案都是全老百姓的话，那请问一下，那在这个过程当中，是不是连1.2个月都不应该给呢？其实我真的强烈的建议是，连1.2个月都不该给。为什么？因为当他说齐头是平等的时候，我们请问一下，这个绩效奖金什么时候出来的？绩效奖金不是国营企业一来就与生起来的，不是，是民国78年的时候增加了这2.6个月。请问一下，当时有说齐头吗？当时没有说齐头啊，那叫天花板啊。那现在怎么样？现在降下来就叫齐头了。那回了，到底是什么是齐头呢？好，现在他说这个不是齐头，所以一定要讨论这个就是我们说的这个怎么分配。那请问，再请问一个问题。今天中油的绩效你要怎么考核？台电的绩效你要怎么考核？这个土银的绩效怎么考核？我们再讲一件更实际的例子，我们就讲个大家都不想提，不是不想跟他比的，叫做中国。中国的中石化民营化了没有？民营化了。中国的中石化民营化了没有？民营化了。中国的中工农工建交那4大银行民营化了。民营化了，我们现在什么完全没有民营化，所以我们谈这件事情的时候，不但是1.2个月要被砍到1.2，事实上是连这个绩还有考核奖金跟绩效奖金有差别吗？今天监察院已经去监核这个我们经济部长说，这两个你能不能解释有什么差异性？答案是没有差异性，没有差异性。施延祥已经跟监察院讲说，你们里面谈核是下面细节他也不知道，台电下线我不地看了，所以好，最后我要问一件事情这个火大已经3天了，其实我跟你讲，还有人也火大，股民也火大，是火大完之后3天都跌了，为什么？因为到目前为止，我们的政府针对火大所提的这么多的内容，请问一下，他有回应吗？答案是没有。政府会讲是因为民进党游行动弄乱了股市。这个我要问的其实是这样子的，
施延祥是部长哦，经济部长哦，他等于是台电、台水、台糖等等的总主管哦，他已经讲了要民营化。恭喜在这句话，事实上是给马英九打了一巴掌。为什么民营化？表示现在国营化的怎么样？弊端很多，人事都有问题嘛。那既然弊端很多，人事都有问题，请问一下，这里还有齐头平等的问题吗？马英九，你其实应该听听这句话，就是说到底奖金。规定一定要有 1.2 个月，这个合理吗？已经要变成移民化，表示瑞德兄表示怎么样？这个今天的施延祥否认，也意思说他不是这个意思，他被断章取义了。他说那是在一个前提问一件事情的时候，他说如果要解决那个事，那就要应该可以考虑这个民营化。他不是说我一定给他民营化，但是他在说谎，但是已经喊了一二十年没有错。但是我给各位报告一件事情，这个今天我们去参加一个婚礼，然后呢婚礼已经喜酒也吃了，你妈对吧，上可以送入洞房，洞房完毕 OK 啊，所以你跟你问你跟新娘说洞房完毕，你跟新娘说我感觉你也嫁别人的比较好，你知道吗？我是说什么意思，昨天总预算跟有的大家都知道是最后一页了嘛，10:57，马英九看到呢，王金平说，我觉得这个国营事业这个可能怎么样比较好？你的升格嘛，然后为什么是在半夜？而半夜大家媒体都来得及，为什么就是表示说希望媒体知道嘛？那他的用意在什么地方？我们现在要去了解，用意在什么地方？用意在希望今天这个报道出来说，哎呀。马英九总统对不吼？哎呀，关心国营事业，他不是说赞成 1.2 个月，他认为说应该像亲民党一样三个月什么，大家再来商量，不应该齐头是平等。哎，各位啊，啊，这奇怪呢，啊，这个 1.2 个月不是立法院朝野各党团同意的吗？是。啊，内底敢无国民党？国民党讲啊，歹听的啦，伊歧视叫你多，伊也要跟你动对不吼？得跟你抬啊嘛。这些一点二个月都是国民党同意的嘛。那么为什么国民党同意了，而且之前还同意，连以后没有绩效，连这个绩效奖金都不发嘛？是为什么之前同意，现在突然间半夜跟你讲说，哎呀，他不赞成干什么？为什么？仅单单22个国营事业，1月30日要去游行嘛，要去会多，另外一个会多，所以挑工站出来讲啊，我觉得哈，我应该觉得大家应该要从长计议，不能这么样。好人拢伊咧办呐，黑脸永远是别人在办，白脸永远都是他，好拢是伊啦。不，当然他还要除了1月30日，他还要选党主席，这也很关键。玉鸿兄，这两个讯息是不是有一些问题？马英九打这个电话，马英九他不知道不应该打吗？马英九打这个电话的动机，前面来宾讲得很清楚，他就是要取悦这些国企员工嘛。哦，他这个对国企员工的年终奖金，把它删掉一堆。好，停一下，对不起哦，马英九自己讲哦，改革等于得罪人，现在变成改革等于取悦人啊。没错，所以我们大家要问说，马英九真的想改革吗？他现在这个立法院删了一点点钱，也没有多少。就是那些这个年终奖金降了一点点，坦白讲，那数字拿出来，共体时间代价很大，代价很低耶。从一般小民来看，没有减多少啊，你还是不就走了？哦，那个拿3点多个月了，还是有将近30万，甚至于30-40万的年终奖金啊。所以马英九哦，这些国企员工生气，没错，我觉得他们有理由生气。是为什么？因为他们很努力，可是你上面的人乱搞，乱搞要责任他们要扛。那现在砍这个马英九砍了这个国企员工的这个年终奖金，是要来安抚一般社会大众。可是砍了以后，刚刚大家讲嘛，马上要上街头游行啊，他又反过来要取悦。所以刚刚主持人讲了很重要一点，哦，我再重复一遍。国营企业的员工们，大家要看清楚，马英九如果真的关心大家，他为什么不是在稍早一点，立法院还在开会的时候，就是简单讲，生米煮成熟饭之前，啊，那没哭啊，啊，那都没哭啊，你只要找个几个小时，啊，你报王金平，这不合体制了，但是你又打给他，你那个时候来商量，搞不好还可以把这个案子给挡下来啊，没错，你国民党党团挡了那么多案子，就是国际员工这个案子你不挡嘛，所以你把国际员工拿来当祭旗嘛，祭了以后呢，又怕这些员工出来烦你嘛，现在是这样，这些员工是说天花板呐。
但是有一个人是满脸全豆花了，这个人叫王金平嘛。因为马英九打给王金平，一直狗熊，王金平有 你可以决定嘛。啊，结果呢？不过主持人刚刚问到说，那马英九不是讲说改革等于得罪人，对不对？就是他自己讲的。他改革的脚步不能停止，所以我们不怕得罪人，对不对？你可以质疑这点，选马英九马上又有另外一个说辞说，先求好，先求有，再求好，你知道吗？能够改多少，先改多少。我就问马英，我再补一句，我觉得更可笑了，更可笑了。他在赞美亲民党，哎，是，他的亲民党提案很好，哦，这个极斗士的平等不对，然后打电话给王金平说，那我请教，那你亲民党那么好，国民党党团是不是你的党团？为什么你国民党提不出好的政策来？所以这个人哦，这个总统那阿德玛乱起啊啦。各位朋友，我有个建议，马英九应不是薪水不应该减半，刚相反，马英九薪水要加倍，因为他是。双重人格，精神分裂，要算两个人，干不行呢？咱这段先告一下，小小讲，后头继续，多谢。中华民国高尔夫球协会前副理事长邱顺中在律师陪同下召开记者会，指控竹博园在背后主导，受益白手套，涉嫌索贿。两个处长当面跟我说了，都是县长介入，他们无可奈何。邱顺中说，彰农高尔夫球场是彰化县农会投资十亿，运用大业大学旁土地，聘请他当顾问，负责执照申请事宜。彰农高尔夫球场从2002年开始通过中央三项审核，但是到了2010年都拿不到县府的杂项执照，就算地方审照权被废除，县府还是不准动工，延宕超过10年。邱顺中指控这是卓博园索贿失败的报复，因为卓博园受益由时任建设处长的黄哲崇以买真博300株的名义狮子大开口索价900万，邱顺中给了98万，黄哲崇后来因为索贿下台，又由伟盟集团董事长赖文正索贿1.2亿没成功，赖文正派堂弟赖延山继续索贿5000万失败。你想我如果索贿的话，我还会跟他签契约，然后陈正信函，他也有回函，对不对？还恶意不去拿数。我不知道这什么意思，但后来我发觉说，这个不对劲啊，所以我就请他到办公室来公开把这个钱拿回去。邱顺中提出了引带是赖延山跟邱顺中的特助在南丰高尔夫球场的联谊室乔世晴。那个以前的干是同款，真是好事啊！好事啊！啊！你讲那个安尼，你误解我的意思，那是真是好事啊！好事啊！你嘛，哎，你误解我的意思，讲什么真是啊？啊，冇这么钱啊！我投了冇多少成功，失败的话，这每一档的投都无啥个提钱的，还是我这先不用聊天比较好。他都是手指楼上，手指楼上，手指现场是，讲伊爱答应，伊无答应我冇得处理。好，各位朋友，郭明栋又一个县长被人家指称有索贿的嫌疑，那到底是怎么样，我们并不知道。不过我们如果来看一下，潘先生，来，我们来看一下，这里《一周刊》给哪里收博？好，彰化县长卓博源因为胞弟卓博仲收贿而深陷弊案中。就在此时，高尔夫球的协会副理事长邱顺中爆料说，卓博言他以拒发彰农的高尔夫球场的杂项执照来要挟，分别透过前建设处长黄哲崇，我们刚刚已经看到了哈，还有伟盟副总赖文正向他索贿1.2亿元。赖文正在派员乔金额的时候被录下全部的对话。目前邱顺中已经准备告发卓博言贪渎，但是卓博言今天下午也反过来告他们。那我们要问一下，就是说不管怎么样，似乎这个黄哲崇这个前建设处长，好像我刚刚没有听错的话，他似乎有把钱找厂商把钱收回去。哎，您忘到底是怎么一回事？刚刚黄哲崇讲的是很清楚，他觉得这个事情不太对劲，所以把厂商叫来把钱还给他。啊，到底这个是什么钱？是你黄哲崇跟厂商借的钱呢，还是就如一周刊报道说用假装买真博啊，这个300颗，然后去弄一些有的没的哦？一个公务员哦，跟厂商不应该有金钱来往，都是我你个酒嘛不会塞呢。尤其是这个厂商，他在申请的案子在管政府的心渣当中，都是我你要个酒钱嘛不会塞呢。这个叫做利益回避，也是避免瓜田李下。所以显然这个黄哲崇他也因为这个原因，所以下台了嘛。是哦。啊，这类代志，卓博源
在彰化县已经做八年的县长，因为这任县长加一年，所以他明年任期到是九年，已经做八年的县长哦。这个案子申请大概十年，所以十年来底中间有八年是你卓博源做县长的期间哦。所以今天卓博源在讲，他出来开记者会，他说这个前四任县长开始都没有准过，可是赵玉州案协法没有那么久哎，十年的时间有八年是你当县长哎，所以到底现在这个证据哦，说实在。它并不是那么的明确，所以我们没办法判断说卓博源到底有代志啊，无代志。但是我要讲一件事，卓博仲的代志。卓博仲号人家号称朴叔，好、哦，这里、個、这几天媒体都有报道讲，彰化县的这里上至局处长、哦、下至这个基层公务员、嗯，一听到博士打电话来哦，几乎都是毕恭毕敬，每一个都变学士，对，然后每一个都很听他的话。奇怪，卓博仲我查了一下，他在彰化县政府没有任职哎。为什么公务员那么怕他？是为什么要听他的？听说还有三十个首长彰化管进货，因为受不了他，所以辞职了。是为什么大家会惊伊？真简单，因为伊是管定的小弟嘛。是好，你卓博源做管定做八年，你的小弟指挥你下卡的公务人员，你竟然唔知？所以我觉得卓博源，你出来讲这个话，你昨天出来公开讲说啊，弟弟在外面做事我都不知道。是我觉得这个哦。虽然我不晓得法律上的证据能不能，他如果是在台南县，而且在那个宜兰县做，他可能不知道他在哪里。他在彰化县做，而且虽然法律上现在也许还牵扯不到卓博源，但是我觉得在人情义理上，在常识的判断下，这个理由说不过去的。各位朋友，当然卓博源，因为大家知道他的政治，我们不要讲野心哦，政治企图心相当的旺盛，因为彰化县上内部上到台中，连台北市都有人收到，所以说在里面。也没有可能还有其他的政治的恩怨，因为接下来可能中生代马上就要出来，这是可能是一个方向。不过我们来看看这个，我们也应该想一下哈。彰化县政府也针对这件事有回应了、啊，他有讲说，彰农高尔夫申请球场申请案，1990年提出申请，哦，四任县长皆未能依规定办理开发，到了2012年，经过行政院体委会撤销许可，且遭行政院法规会驳回诉愿。本府也就彰化县政府郑重声明，对本府相关不实抹黑，如果经过公开散布，本府将依法提出告诉。当然，所讲的这一些是否能够让人民得到一个认为公平的答案，这个是另当别论的。不过勿忘勿重，啊那玩弄的爱侯伊给他一个公正的一个回应，啊那无玩弄爱了去关押，干不成呢？瑞德兄，这个当然即马。有关于邱先生吼，伊来检举讲是不是有这个欧良协的收贿这个代志对不吼？锁定这个黄泽崇嘛对不吼？讲伊要求用一颗3万块的代价，改因丈人买300颗，就是900万。哦、啊，意思就讲这就进入艺术啊嘛，是什么艺术嘛吼？啊，当然，伊即马黄泽崇去用贪污罪起诉吼，跟咧规个案件咧侦办当中，今日卓博源已经去按铃申告，即个邱先生检举有无吼？讲伊是算讲啊诬告诽谤就对啦吼，诽谤安尼，诽谤伊名誉就对吼、哦。所以官司安怎哦？希望检调单位发挥好像在不是办林义士案，好像是在办李宗瑞案那种精神，对不吼？该搜索就搜索，该查扣就查扣，该约谈就约谈，即款精神去办这件案件。啊，毋过我赞成他多啊。林晃小讲的，卓博仲是啥？卓博源的兄弟啊嘛，对吧？即马收案嘛，因为被怀疑在阅历这事件内底收贿350万收案嘛。不过现在爆料出来的东西越来越多，有无？好像不止这个为止嘛。啊，当然卓博仲是不是清白嘛？不是讲伊收啊，收押进监啊，就迄落啊，对吧？吼，哎，因为有啥物啊？有当时啊，有个人买画政治迫害啊，为啥物？婚姻管定苏志芬就是政治迫害，不是这样，就感觉是这个样子嘛，让人家觉得最后还是判无罪。可是你把他收押进监了，你把他收押了，也是造成他的生意的受损嘛。但是我不太知道国民党会不会对自己国民党人这样，应该是不至于啦哈。但是为什么一个在彰化管政府内底无挂任何职务的人，他影响力会那么大？很简单，因为他有一个身份，那个身份就是管定的小弟，而你。卓博源，彰化县长，做这么多年的管定，难道你都没有听到，都没有体察，都没有知道，你应该让你的弟弟避嫌吗？来，这个永兄，我们其实这个上个礼拜天113的时候，媒体人冯光远他就讲了一句话，他说哈，国民党说我们准备好了被执政，冯光远说我们
贪污准备好了，贪官准备好了。因为之前还有一个李朝卿，现在出现这样的案子，我觉得对国民党的新生代，卓伯朗，这是一个危机，干不起来。没有错哈，因为马英九一直把反贪腐用来攻击民进党的一个工具了哈。是，但事实上大家都知道说，一个政府只要钱跟权摆在一起，他就很容易贪腐了。是，尤其国民党，大家对国民党的了解，他在台湾统治了超过半世纪，国民党人哈、法院等等很多人很多讲法，法院你上面人亏啊，有诶无诶哈。所以我觉得说，国民党官员，国民党的做官的人哈。如果在牵涉到这样的一种事情的时候呢，比较没有忌讪了，比较没有后顾之忧了，所以我觉得说今天后马时代，马英九已经相对的跛脚了，后马时代已经来临了。大家看到哦，不是卓别人说要去接台中市市长这种可能性吗？那中正代那么多人，大家抢位置啊，要卡位啊。如果让你卓别人卡到那个位置，那很多人可就没有机会了。所以我觉得说，不止李朝卿的案子，卓别人的案子。大家拭目以待，因为中正代这个卡位内部的斗争，会让这些很丑陋的事情一而再再而三的暴露出来。那我再讲一点，我觉得邱顺忠先生是一个有头有脸的人，他出来指控，虽然这个要检调来调查，可是这样的一个人出来指控，而且他说还有录音证据，这个值得社会来重视。这个录音证据虽然是赖文正的、赖元山的，跟卓伯伟没有关系，卓伯伟有没有涉案？完全关键点就在这个录音带跟他会不会有关系、那这个我们现在没有办法做具体的评论，但是就看检调，我希望检调认真的去办。是，我是希望检调不要随便检调，这是我们担心的。不过这个我想请教一下这个杰明，其实现在凯达格兰大道前面还有一个贪腐广场，被反贪腐广场，我看到讲成贪腐被马英九的郝龙斌挂上去，这两个字似乎是永远他们在贴别人，怎么来看这件事情？我们应该这么说哈，不要忘记这句话，耳傍耳入哈，民脂民膏，老百姓缴税是希望政府替老百姓做更多应该有利的事情。其实我们在之前在这个案子的时候，我桌面有一直摆了一张报纸，就是卓伯仲被逮到这件事情，是那是上上礼拜四的事情了，就是已经是一个到最近才被就是申诉天了。那我们来比对云林县的那个数字分状况是完全不同的，是数字分是凌晨七点还在睡梦中，是剪掉好几路冲进他家中做全面性的搜索跟抓江洋大盗，没错。那其实这个嘉义县也差不了，张万冠也差不了多少，是因为张万冠是他妹妹。是那不当然，现在数字分已经确定他是无罪的四年，但不要忘记了前任的南投县长，民进党之前有一位缠送了黄白险，黄白险是。11年是最后没事的时候，竟然只是一条白色的一张一个报纸，有一个小条说他没事。我要说一件事情，当你这个对比的时候，我们要问一件事情，司法在什么地方？我并不是说卓伯元在这件事情有任何的关系，但是问题是情势都已经有媒体拍出来，他弟弟是在这个新彰化县的县治里面上下走动，召集所谓的这个官员，还可以就是晚上打电话，包括连女性的官员，这是媒体上讲的嘛，连女婿官员都可以打电话去询问。我像这种完全不是政务官或者民选的官员，他可以这样做的时候，请问一下卓伯元县长，你是不是应该出来对这个老百姓说个道歉呢？不只要道歉，而且要彻底的改变。这是我说的第一件事。第二件事，这个消息已经出现那么久了，剪掉为什么没有第一时间？因为我们知道在所有的县府里面都有录音档，你每个镜头到处都有，每个县府都有这个照相机摄影机，为什么没有第一时间马上冲去比照当时云林县数字分方式把所有袋子全部抓过来，到底他弟弟开了多少的会议，为什么这么做呢？第三件事，他弟弟是在2008年开始收贿，巧，这个时间太巧合，因为那时候正好政党轮替。那么这个而且夸张到什么程度呢？竟然还会用别人的人头买个房子，
金额是1000多万，所以表示呢，那汇款300多万，那其他这700多万是不是要查一下呢？而且为什么要查一下？道理很简单，如果这房子是你自己现金买的，比如说我买个房子，我干嘛叫瑞德的名字？是我跟他再熟，我什么样的名字？而且我还叫这个假设这个请我们这个教授把钱汇给他，然后教授欠我钱，一定要搞这么复杂吗？要搞这么复杂吗？就是因为这么复杂，难道不要去查这中间有什么样的嫌隙吗？是，所以我们要说一句话，我们正在等待检调，什么时候真的冲进县府，把所有的这些这个所谓摄影这个照相的这些内容，真的一定要让它真相大白，要搜索不能检调。这个杰明兄分析了那么多，其实不复杂，只要讲的说这件事情不单纯。既然不单纯，怎么会这么单纯的在办？不过因为有林义士这个案子，所以人民拭目以待。南京东华小小姐，后段继续，多谢。有没有马英九除了自己本身，因为有余文帮他去坐牢，所以一件代志告给那里，以目前无代志。我们看到了有李朝清、卓伯渊，虽然不知道怎么一回事，但他弟弟现在被收押进监。我们在之前还记得台北县县长周锡玮，一些主任秘书，而且办公室主任，所有这一些，再加上林义士，连旺兄，说真的，不分男女，台湾人对于有权有势又恶搞，真的是厌恶自己。台湾人非常厌恶贪污这件事哦，可是台湾人很奇怪，老是爱选一个贪污的政党。我公开讲，中国公民党是全台湾最贪腐的一个政党。为什么讲？是党产啊。党产原本是国产，你把国产据为己有，那个不叫贪污，那个叫什么？记不记得之前有一个园林镇的镇长，对，一选再选，贪污下来，贪污下台再选，还弄啥咪动诶？勾民动诶！我再讲一个例子，我礼拜日拄到李成济，彰化县花坛乡的乡长，伊是第三届补选选掉诶。为什么？因为头前两个吼，一个当选不是贪污落来，啊不就贿选当选无效，补了第三次，终于轮到民进党选上。前面那两个都是国民党的，2009年县市长选举到到即阵为止，国民党的乡长、市长完后、县议员完后，因为贪污或贿选被起诉的有200多人，官司有100几件。这个政党一天到晚讲民进党是贪腐政权，我最清廉。台湾真的没有是非，没有黑白，所以我再讲一次，中国国民党是台湾最贪腐的一个政党。是，来这个水调。这个咱要非常的注意，就是讲吼，过去这一档来啊，水利有人连。做提防，迄个在贪污。火车有人连铁路局副局长以下全部拢在喝花酒，对无吼？喝甲唔免业者去陪过，家己去啊，算查某就对，开查某就对啦，吼，家己化压。各式各样警察消防什么，你你搞什么个？成立廉政署吼，唔是讲啊，你啊要贪污对无吼？就是外功劳啊，所以马英九就是一个清廉的政府，不是这个样子呢，是你不应该让他不能贪。